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贝拉财经。本期视频我们来回答观众问题，解说热门个股。先来说 DraftKings 大跌，遭沽空机构信登堡做空。该机构称 DraftKings 的一家子公司与有组织犯罪有联系，业务涉及地下博彩。根据其报告，信登堡估计这家来自于保加利亚的子公司 SBTech 大约有 50% 的收入来自赌博被禁止的市场，并引用了 DraftKings 的 SEC 文件与前雇员的通信以及其他支持文件。约50名 SBTech 员工被转移到新实体，而这个新实体遭到过 FBI 的搜查，似乎是 DraftKings 未公开的非法游戏部门。自公司一年多前上市以来，该公司的内部人士已抛售了超过14亿美元的股票，其中 SBTech 的创始人个人出售了约 5.68 亿美元的股票。根据调查结果，信登堡敦促 DraftKings 发布一份完整而透明的第三方审计报告。 DraftKings 对此发表声明，与 SBTech 的业务合并于2020年完成，我们对他们的业务实践进行了彻底的审查，并对调查结果感到满意。 Loop 的高级分析师丹尼尔·亚当说， SBTech 当初占 DraftKings 总收入的 25%，但现在实际上只占 10% 左右，而且都是技术整合。亚当说，如果关于 SBTech 或 DraftKings 过去进行黑市交易的任何指控是真的，各州的博彩监管委员会会对其进行调查，这个其实就是风险的所在。五年和十年前发生的事情，目前没有人可以断言。如果说沽空机构的指控是正确的，那么这家公司在不同的州经营时做了一些在美国不合法的事情，试图在资产负债表上有大量现金的情况下欺骗美国监管机构，还要进行联邦合法化。这要么是说明美国的监管机构太无能了，要么就是这家公司的确是太厉害了。 DraftKings 最近还聘请了吉娘娘为公司治理问题提供建议，这听起来就像是在做梦。很多人都在等待猜测木头姐的反应，再看木头姐姐的动向，不知道木头姐对于空头报告的立场是什么。总之，这是黑天鹅事件，专家们在电视上抱怨散户的操纵行为，而像金登堡和香园这样的做空公司却在做空头寸，然后在发布攻击性文章方面大赚一笔。目前这当然是对 DraftKings 不利，因为现在司法部会对他们的业务进行调查，如果发现不光彩的东西，最坏的结果就是冻结他们的网站、广告商、赞助商、合作伙伴撤离。这份报告是由做空 DraftKings 股票的信登堡研究公司的人写的，有推动股价下跌的动机。这个做空机构最近的战绩显著，成功做空一家中国公司和四家美国公司，分别是尼古拉、中国加密货币公司易邦、Clover Health、Loop Industries 以及现在的 DraftKings。 大多数人相信他们并不总是对的，但简单的否定他们是不明智的。从技术面来看，股价低于关键支撑位，所以现在似乎不是一个潜在的好的买点。下面我们来看一下银行金融股最近下跌，我们来看一下原因以及如何操作。最新数据显示，摩根大通、美国银行、花旗银行、富国银行、摩根士丹利、高盛六大行在2020年一年内赚取了非常多的钱，总资产额增加了 1.64 万亿，超过1000亿美元的银行一共有16家。这16家的合计资产规模和全美剩下来的其余近1000家本土上市银行的总的资产规模相等。这种高度集中的问题也引发了监管的高度重视，可能因此招致更高的管理成本。除了美联储外，美国的立法机构也在密切监督银行们的举动。为啥？民主党来了。目前民主党参议员布朗是坚定的华尔街批评者，是新上任的美国参议院银行委员会的主席。他的成功当选结束了共和党领导五年的银行委员会轻商业氛围。布朗表示，华尔街的那群家伙只有在自己利益受损的时候才会关心规则，美国的劳动者们早就清楚知道华尔街系统的破败，而且也正在为此付出代价。而他来了，在民主党带领下，他将更多的为其他人工作。
目标对准了这些银行巨头们，这或许对美国普通民众是件好事情，但让华尔街银行家们头疼不已。还有个最新消息，欧盟有史以来规模最大的，规模达8000亿欧元的借贷狂欢来了，首批就有200亿欧元的10年期债券。不过，10家大银行却被欧盟禁止参与此次债券发行，包括摩根大通、花旗集团、美国银行和巴克莱银行在内的公司已被暂时禁止这个交易，因为欧盟正在评估他们是否为纠正之前违反反垄断规则的行为做出了足够的努力。市场人士分析，最近美联储开始了缩减规模的第一步，直接出售其公司垃圾债券和 ETF， 而这些垃圾债的接盘侠就是这16大银行，将去年赚的过多的钱回吐一些。这是我们在一周前的视频中已经说过的，也做了特别提醒。另外，银行为企业提供资本，给企业贷款赚取利差，可以简单看作是所有其他行业的上游企业。拜登的基建法案受阻，也一定程度上让贷款的规模缩小，还同时增加了贷款无法偿还的风险。最后，投资银行业务往往在牛市中表现良好，因为牛市中更容易筹集资金和收购公司。如果市场的波动性下降，或者股市进入衰退，这些业务可能会出现大幅下降。但是这些都是短期因素，最关键的因素是在通货膨胀不断走高的背景下，美联储为抑制通货膨胀而加息，其结果往往是利差不断加大。在存贷款利率差扩大的情况下，银行会扩大放贷规模，放贷规模的扩大也使得银行从中受益。虽然这个事情还没有发生，但趋势在，这个事情将来一定会发生，所以我们继续对银行股的后市表示乐观。这里多说一句，摩根大通，摩根大通的 CEO 吉米戴蒙表示，该银行已为更高的利率和更多的通货膨胀做好准备，预计今年的净利息收入为525亿美元。对于第二季度，戴蒙预计交易收入将高于60亿美元。摩根大通作为银行业中的佼佼者，拥有优秀的管理层。不过 ,CEO 戴蒙总是会离开的。最近摩根大通的一些人事变化或许对股价也产生了一些影响，这里就不方便做点评了。同时，公司最近加强其现有的数字银行平台，这种做法使他们处于与 Square 和 PayPal 的直接竞争中。好消息是，公司的现金流已经增长，摩根大通有能力宣布大幅增加股息，股息增长将使收益率大大增加。摩根大通的贷款损失准备金将再减少50亿至100亿美元，这将使贷款损失准备金总额恢复到疫情前的水平。从历史上看，摩根大通与他们的同行相比有一定的溢价。当然，任何投资都有风险，银行业也同样如此。所有说的都是概率问题。我们认为成功概率大的东西，事情无绝对。如果有，所有人都会去追逐。巴菲特不会账面上躺着千亿资金不做投资。现在的股价就是市场综合观点的最好结果，都在等待更好的机会。很多人问具体价格，在股价已经上涨了那么多的情况下，真的无法给出。给高了不合适，给低了你也买不到。网格加仓法或许可以参考，网格交易法属于左侧交易的一种，属于看好后市逆势而为，在价格下跌时买入。具体的做法是，你先确定价格中枢压力位和阻力位，然后确定网格的数量和间隔，把资金分成若干份，先初始建仓几份资金，再设定一个百分比，比如 3% 至 5%，股价跌 3% 至 5% 就买入一份。注意，如果你想做波段控制仓位也可以，但留下底仓，因为现在还不是全部兑现收益的时候。我们认为金融股还没有到头，所以和你自己在网上看到的网格交易法低买高卖的情况有些不同。总之，好的买点是成功的关键。接下来我们来看波音，先来看一则消息。因为美国和欧盟就政府对波音和空客的补贴达成了协议，美欧飞机补贴争议积怨已久，波音公司的市场份额一直在下滑，失去了世界第一大飞机制造商的地位。双方在世贸组织一直在打官司，相互征收关税来进行报复。拜登来了，
希望重启欧盟伙伴关系，终于达成了协议。这个虽然看似利好，但补贴大战结束未必是好事。飞机的出厂价格会提高，对终端销售有抑制的作用。波音去年的成绩是其百年历史上最糟糕的一年。目前公司决定推迟777 MAX 宽体飞机的生产，包括787的建造率将在2023年才能保持稳定。好的方面是，在波音获得监管部门批准重启737 MAX 以后，美国、巴西和欧洲的一些航司已经增加了更多重新确认过的737 MAX 的飞机。西南航空又订购了34架737 MAX 7飞机。总的来看，波音公司获得的商用飞机新订单已经超过了取消订单量，近新增订单超空客。航空出行需求持续高速复苏。最新的统计结果出炉，美国阵亡将士纪念日假期，全美机场人流首次升破200万，加强了投资者将波音纳入投资组合的信心。以上这些积极的进展，对于人们恢复对波音的信心至关重要。但是，公司可能还需要更长的时间才可以恢复。负面因素来看，波音仍在大把大把地烧钱，已经烧掉了约300亿美元的现金。虽然波音预计今年的现金流将有所改善，但要到2022年才能实现收支平衡。尽管波音财务状况不佳，但波音走出危机基本是肯定的。我们来看股价，自去年3月疫情爆发引发大跌以来，波音的股价已经从95美金上涨到了246美金。今年以来也已经上涨了 21.6%， 表现良好，但仍远低于2019年3月的峰值。当时波音股价已经超过了444美元。从技术面来看，该股已经形成了一个杯状带柄的形态。虽然指标仍然不强，但已经形成了一个长期的买点。如果追求安全，可以在下方215在220支撑区域买入，在下面200附近有强支撑。追踪波音的15位分析师中，有8位给予波音买入评级。波音12个月目标价均值为272美元。波音总体属于疫情复苏股，但同时也是政治风向标。投行杰弗瑞表示，一旦中国批准737 MAX 客机恢复飞行，波音股价有望再上涨 5%。 同时，鉴于波音在经济和国防领域的战略重要性，即使其股价已经在过去一年上涨非常多了，但仍然是一只值得长线投资的标的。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逻辑帮助我们理性全面地辨别一件事情，不被市场上的噪音所迷惑。巴菲特曾对股民提出这样的忠告：股民操作应遵守愈买愈少的原则，在股市冷清之时买入，当股价上涨之后，如果看不准就不要再加码，先试探一下确信还能持续上涨几天时才可买进，但量一开始要小。股市千变万化，视频内容只是做客观的分析，不做任何推荐，视频中错误之处在所难免，欢迎大家来评论区指正。如果对您有所帮助的话，别忘了来个三连击呀，谢谢。股市有风险，投资需谨慎。感谢您与我共度时光，如果有缘，我们下次再见，拜拜。